床了。哦，对，一般这种板要玩很大的浪，就新手的就这个肯定用不上。所以，这肯定的意思是说，这个是新手板，这是高手板，对吧？我觉得我可以试这个，没问题。那一开始的话很难。我觉得没问题，我相信我，相信我今天可以征服你，我要征服大海。OK。走，哎，我来，哎，抢球！大海，我要征服你！Jason， 我先给你示范一下，一会儿再。喂，我教你玩冲浪，怎么样？得。啊！